大家好，这是由我们小组进行报告的传感器期末报告，指导老师由王志国老师。我们的题目是基于 Arduino 的光学传感器的设计。然后我们的创意动机就是因为现在的物联网不仅仅满足于单个物体之间的相连，所以我们现在要设计一个多个物体相连的那个传感器网络，来进行我们可扩充式的那个物联网架构。所以说，基于这个起点，我们是以那个窗帘的打开还有关闭作为一个起点来构造我们那个物联网系统。然后我们这个物联网系统，因为它具有感测能力，所以它具备了第二点。然后我们把所有数据都会上传到云端，所有用户还有客户都可以通过云端的服务器，通过监控还有控制，所以我们具备第三个能力。第四个，我们开发了手机的 APP， 所以任何人任何时间可以通过我们手机 APP 登录到那个 WeChat 账号，然后登录我们公众号进行分享，然后实现登录，然后参与到我们这个系统。然后因为你们登录到这系统里面，所以就有那个定制能力，你们可以告诉我们你们想加入哪个传感器，或者要传感器怎么做。最后，因为这是个整体的系统，所以最终还有很多可扩展型的内容可以扩展进去。然后这是我们的起点设计方案。一开始是因为我们要设计那个窗帘那个自动，所以要设计一个光学传感器来控制窗帘的开和关。所以这时候我们是需要这个步进马达来实现开和关。其实我们就在那个 Arduino 控制程序上编写这个开和关的程序，所以我们要进行编写还有使用这个窗口程序，因为我们要从窗口中读到数据，还要使用这数据。最终，因为我们要跟服务器进行连接，所以我们要熟悉网络层的协议，还有应用层之间的通讯。最后，我们要开发 APP 的话，需要通过这些软件还有数据库的交互。最终，因为我们做出来是因为要给用户用的，而且所以说我们的人机界面还有交互界面要做的比较完善。现在由何楚亚同学为我们讲开硬件部分。大家好，由我为大家来介绍一下我们组所使用的一些硬件的材料。然后我们组主要做的是一个光敏电阻传感器，然后光敏电阻做这个所以我们用到的材料主要是 PGM5526，然后这里是 PGM5526 最底下这一行是它的主要参数。这个是这个光敏电阻它在正常工作下所能够接受的最大电压值。这个是最大功率，这个是正常工作时的温度就是环境温度范围，从-30度到+70度。然后这里是我们这个 PGM5526 这个光敏电阻所感应到的最强的光波的波长是540。然后这些都是一些基本的参数。然后接下来因为我们是用光敏电阻，就是用一个光照感测器来感应房间外面的一些光照的数据，然后来控制我们室内的窗帘的开与关和我们室内的灯光。所以我们在控制窗帘的部分，我们选用的是马达，然后马达就由这个 ULN2003A 来控制。它主要是一个是集成了7个反向器的 NPN 的达林顿所组成的东西。然后内部集成了一个消线圈反动式二极管，主要用于驱动继电器，最大驱动电压为50伏，电流为500毫安，输入电压为5伏。然后这里是我们所用到的 ULN2003A 的主要参数。然后这是我们所用到的驱动马达，它的一些主要技术参数。然后我们用的是4向5线的一个步进马达，然后这个步进马达的这个4个电路，我们控制它旋转的，主要是对这4个角输入不同的电压，正负极电压，让它进行一个正转和逆转的动作。这里是我们硬件设计的一个总的电路图，在这一部分呢是我们的传感器部分，中间是我们的一个主控部分，也就是我们的 Arduino 的一个板子。然后这里是我们刚刚介绍的 ULN2003A 的控制了步进马达的那个芯片，然后这一部分接的就是步进马达，
这4个是一个工作指示 LED 灯，然后这里的电阻主要是用来就是说防止这个 LED 灯反向流动的时候产生一个对电路板然后烧坏的，是一个保护的作用。然后我们是借助Arduino 对4项步进电机进行一个控制时，需要通过 I/O 输入口具有一定时序的方波作为步进电机的控制信号。利用高耐压大电流的达林顿层列的 ULN2003A 可以直接与负载的电机相连，并驱动步进电机。电机的转动精度可由机械设计与 Arduino 的程序来保证。该芯片在5伏的工作电压下与 TTL 和 CMOS 电路直接相连，可以保证负载电流的供给，同时也减少其他驱动芯片容易被烧坏的事故。然后这里是我们刚刚上面所介绍的所有的硬件材料所用的清单，这是我们的泵表。这是我们硬件部分代码的一个部分代码的主程序的一个简介。然后这里主要是一个这里是角的一些定义，然后主程序的界面，主要是它的核心思想就是说，当我们的感测器部分读到了我们外面的光照太强的时候，然后我们会给 Arduino 输入一个信号，告诉 Arduino， 然后来控制我们的步进马达，告诉它，然后我们现在该关车凉了，室外的温度过高。所以说这里读取，在这个部分我们读取这个外面的光线之后，然后把它输出在这个位置，然后再输出，然后我们进行的相应动作是，我们外面的光线太足的时候，我们把窗帘打开。然后还有一个，同时我们还有另外一个指示的灯光，就是当我们的外界灯光太弱的时候，我们把室内的一个光照进行一个相应的动作，就是当我们的光线不足时，打开 LED 灯，同时打开我们的窗帘。这就是我们程序的主要核心思想。然后接下来由何海亮为大家介绍软件部分。大家好。接下来我为大家介绍软件部分。然后软件部分我主要是按照3块，云端 Cloud， 还有 Home Station， 还有我们那个 Sensor 端，然后基本上对应于我们那个物联网的3层协议，从感知、传输、应用，然后这3层。然后在云端架构这方面，然后我采用的是。然后，一个 Node.js 的框架，然后它叫做 Matter。然后我为什么选择它呢？因为我发现它有一个很不错的特性，是值得我去好好的去体会的就是一个 DDP， 是一个分布式的一个数据库。然后这个在 Web 开发还是 APP 开发里边都是一个比较新的一个点。但是它能大大的降低了我们就是从服务器到客户端来回之间的推送的一个管道，是非常好的一个解决方案。然后第2方面是我们的 Home Station， 然后我们主要是为了统一开发语言和开发平台，然后我依然选择的是 Node.js 的一个框架，然后它叫 Selenium。然后 Selenium有一个好处就是说，我可以在约定好我们之前Firm Matter 的协议，然后去写对应的一个Arduino代码，然后会变得跟整个平台比较相关，因为全都用 Node.js 来写，可能就是复杂性，然后到更容易一些。然后 Sensor 端我们主要涉及到2块，然后目前我们有适配的 Arduino 和 ZigBee 版，然后这些都是今天我们就是主要是看到的这个成果，然后主要是对 Arduino 的一个封装和适配，然后做出来的相应的作品。好，谢谢大家。接下来最后一部分是我们组的一个成品的展示部分。然后
这里是成品展示我们所拍的2张照片。在这个地方，我来稍微先介绍一下我们这个图上的一些内容。在这一个整体的图是我们所做出来的成品的一个模型。然后这是我们智能家居的一个最基本的模型。我们所做的是光敏电阻，就是光控的一个传感器。然后我们的光敏电阻在这一堵墙的侧面，也就是说是墙的外面，所以我们的目的是感测室外的光照值。这个时候，当我们的光照一切正常的时候，就不会就是当这里是一个正常的一个图，然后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的光敏电阻大概在墙外的这个位置。然后这里这位同学用一只手遮住我们室外的光照的时候，说明我们现在天黑了，然后外面的光照值比较低，然后我们的室内的智能家居里面的相应的家电就会做出相应的动作。然后在这个地方我们用到的相应的动作就是，当室外的温度光照变低的时候，我们室内的灯光打开，这里亮了，然后我们就是说，室外的光照变暗的时候，我们的窗帘进行一个光下，就是拉上的动作，就是把它打开或者是关上，这是我们的一个基本的核心思想。然后接下来我们为大家展示一下我们的成品。然后我们这个成品，它可以就是说可以连线上网，可以在远距离控制。我们有我们的 APP， 就是无论我们走在任何时候，我们都可以来控制我们家庭的所有的程序。现在首先我们先来演示一下，我们用手机端来演示一下我们的灯光的部分，这是远距离控制的部分。这个手机手机是我们日常不可缺少的一样物件。然后我们在远离家庭的时候，我们发现室内的灯光需要打开或者是关闭的时候，我们可以在很远的地方只要操控我们的手机，然后这个时候我们来展示一下，我们把家里的灯打开一下。这个时候我们会看到这个家里的灯就打开了，然后我们要把它关闭的时候，家里的灯就关闭了。然后当我们的那个我们把光照遮住的时候，窗帘会进行相应的动作。这里是我们的窗帘，我们同样可以远距离的控制我们的窗帘。因为我们的网速的问题，所以在这里会有一个延迟时间。好，现在可以看到我们的窗帘在动，就是我们的窗帘打开，要关上。OK， 然后当我们把外面的室外的光敏电阻遮住的时候，我们的窗帘同样会进行相应的动作。OK， 我们的视频展示就到这里，谢谢大家。然后接下来，这是我们所用到的一些参考文献。好，谢谢大家。